哎，老板你在干嘛？在拆箱这个新的冰箱啊。这是卧室冰箱哟。对，这是卧室冰箱，没错。这全新的。哪里？对啊，全新的啊，看不出来吗？不是啊，啊你干嘛加那么多台全新的？有时候客人来，因为这种中古的、你漂亮的东西，他一下就卖掉了。那太旧的他们又不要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叫全新的啊，就满足他们的需求啦。那你说靠这个赚钱吗？可能没办法，我们一台都卖很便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